在好耐好耐以前，在一个悬崖顶上面住住了翼龙爸爸和翼龙妈妈。有一日，翼龙妈妈生了一个蛋。有一日晚黑，个蛋咕噜咕噜地转了起身，啪啦，可爱的翼龙 BB 出世了。爸爸和妈妈高兴到不得了，他们很用心地去抚养着这个 BB。爸爸给 BB 喂了很多好好吃的东西，吃多一点啦，你要成为一只强壮的恐龙啊。妈妈就抱着 BB 哄他睡觉，你要成为一只善良的恐龙啊。爸爸又教他怎样飞，你和我好好听着，出力张开你的翅膀，用力踢打地面，顺着风就得了。只要你飞得高，就算遇到粗暴可怕的霸王龙亦都不用再怕。寒冷的下雨天，妈妈就用她自己的翅膀保护着 BB， 无论遇到什么困难，你都要帮助她啊。然后翼龙 BB 一日一日长大了，她终于长到和爸爸一样那么强大了。一日晚黑，爸爸看着睡着了的仔就说，这个仔长到这么大了，好快要和我们分开了，他一个人得不得的？不紧要，个仔已经长大了，但是他还未好识飞，那就要看他自己了。听到爸爸这么说，妈妈他忍不住流低了眼泪，然后他们两个一起飞了上天空。这个是一个很安静的夜晚。第二日早上，小翼龙醒了。哎呀，爸爸妈妈不见了的，他们去了哪里啊？是不是去了找东西吃啊？但是等啊等，等啊等，爸爸妈妈都还是没回来。小翼龙就大声叫了，爸爸妈妈，你们去了哪里啊？他不停地叫啊叫，始终都等不到爸爸妈妈回来。小翼龙喊住喊住就睡着了。突然之间，从悬崖底传来了蹦蹦蹦，哈哈哈哈，一只霸王龙擘大了眼，向着他爬了上来，就快要到小翼龙这里了。在这个时候，咕隆咕隆，火山竟然喷火，大地咚咚咚地摇了起身。霸王龙他从悬崖顶上面咕噜咕噜咕噜地碌了下去，嘣一声跌了落地添。小翼龙慢慢走过去的时候，霸王龙正在叫着痛。哎呀哎呀，怎么办好呢？爸爸说过，霸王龙是个粗暴可怕的恐龙。过了一阵，霸王龙动都不动了。这个时候，小翼龙又想起了妈妈曾经说过，无论遇到什么困难，你都要帮助他。好啦，小翼龙将岩石一块一块地搬开，直至到他将所有的岩石全部都搬开了，但是霸王龙都还是动都不动。弊啦，他伤得很严重啊。你有没有事啊？小翼龙轻轻地说。这个时候，哎呀，我全身都动不到啊，眼睛也都睁不大了，怎么办怎么办，我什么都看不到啊。霸王龙他很伤心啊，原来他连只眼都受了伤。小翼龙想下想下，突然之间霸王龙就用很可怕的声音问，边个？你是边个？小翼龙吓了一大跳，就说了，我是霸王龙。啊，同我一样的霸王龙？你把声为什么这么小的？
咁系因为你受咗伤，我讲嘢大声，对你伤口唔好啊嘛。小翼龙佢使出浑身嘅力，拉住个喉咙就讲啦。小翼龙觉得受咗伤嘅霸王龙好可怜，决定留低要照顾佢。落雨天嘅时候，小翼龙就用啲树叶遮住霸王龙，好似妈妈曾经为佢做嘅咁样，一样咁温柔。小翼龙仲喂霸王龙食一啲红色嘅果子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好食。其实鱼仲好食啊，不过我仲未识得飞到去海边。我嘅意思系我仲未可以跳到去海边。霸王龙佢一声都冇出。从此之后，小翼龙不断就将啲红果子担翻嚟喂霸王龙，就好似爸爸曾经为佢做嘅咁样，喂咗好多好多。过咗好几日，有一日晚黑，当小翼龙抱住啲红果子翻嚟嘅时候，佢见到霸王龙正瞪住眼，嘴里面仲担住条鱼添。佢企咗起身，眼睛亦都睇到嘢啦。小翼龙吓咗一大跳，嗰啲红色嘅果子噼里啪啦咁跌晒落地。听到声音，霸王龙就拧转头，担住条鱼，蹦蹦蹦咁行咗过嚟。这个时候，小翼龙想起爸爸曾经讲过的，你同我好好听住，出力咁张开翅膀，用力踢打地面，顺住风就得㗎啦。你飞得高，就算遇到粗暴嘅霸王龙亦都唔使驚。小翼龙即刻出力咁张开佢嘅翅膀，顺住风真係得啦。小翼龙觉得嗰啲风好似托起咗自己嘅翅膀。爸爸讲得啱，我飞紧啦，飞得好高，我终于识飞啦。顺住南风，小翼龙啪啪啪越飞越高。霸王龙就喺后面一路大叫住，望住越嚟越远、越嚟越细嘅霸王龙。小翼龙就想了，霸王龙他的伤好翻，眼睛亦都看到，那太好了。如果我真是一只霸王龙的话，应该可以跟他做好朋友啩。再见了，霸王龙。霸王龙亦都不再追赶小翼龙，他对着天空细声地说，我早就知道你是翼龙了，我仲专登捉咗你中意嘅鱼添，谂住可以同你一齐食，然后望住你嘅面，亲口同你讲一声多谢，真噶，多谢你啊！霸王龙一直一直咁望住小翼龙消失嘅地方。